欢喜年大哥，欢喜年，欢喜年。我山南是不是？哈尼牛啊！我是下低，我是下右，我是下哪里？这里赚大钱，这一手。刚才丢高了，我拜。哎，有人献花哎、欸，这个孔维老师也祝你父亲节快乐，好不好？祝大家父亲节快乐。父亲节快乐。哎。我从来我唔捌出钱买花，今天我开杯酒是。哦，哎呦，这个哦，一杯哥袂少杯的吼。对。哎，这不是刚那个吗？啊，谁？哎，收台钱，收台钱。人家捧开开的，对这哦。收台了，欧弟。哎，我借我你借我你。一搞八，你搞你八，你搞八你下，我都放不下身了，你乖呢？你不要你嘛是无钱啊！你干那挂一名尔？阿公看哦，哇，看新的几年，第一届看到红花糖果。结果你想到办十桌，嘿，伊都有来啊！你家你哥嘛，啊，就来包3000块嘛。啊，3000啊！我出钱哦，较省哦，几多以上啊？要省点。我只是问话就敢骂，你卖个空话。黄西田大哥，黄西田，这个要算惨多了。我水叔，你干嘛？你这菜鸟我都唔知讲哦，一天必定爱出来，你得安尼对。你那些无哦。你来安尼哦。不要冲啥。一日拍无影，拍到碎飞啊！你拍这天啊，就是算落去。你算袂歹，那猪哥我扒甲皮啊，你听无？对啊，我都甲你讲，大哥起码当我失职，应该是你人扒吧？是，我你是讲我做的失职？你搞笑，你两个。来，从下山南山北。我山南山北啦。我山南是不是？阿里牛啊，阿里牛，阿里牛唱较清楚。安妮娘，安妮娘，我三辈，阿妮高辈，高辈山，阿妮高辈。哦，别睡觉。三郎，安妮娘，三辈，阿妮高辈。阿妮娘，你欺负我。